主子，干什么呢？你们当兵的居然强抢民女啊！哎呦，瞧这小脸够水灵，要不一起带回去吧？舅老爷见了一定喜欢。没事吧？他们都追上来了。天哪，她怎么长得这么像徐姐姐？难道这舒婉欣逃跑1个月了，我们也想不明白她没有报官的原因。但是，她极可能已回山西老家去找她父亲舒剑了。哎呀，此处离太原府不远了。难道她就是从明珠谷逃出来的舒婉欣？可是她一个弱女子，为何不报官，却要独自千里迢迢逃回老家呢？花儿，一焕，花儿，你在哪儿啊？在哪儿啊？一焕，来，姑娘，咱们躲这儿，快点，就这儿啊，快！姑娘，没事吧？姑娘，一焕，花儿，一焕。屋里好像有欢妹的呼吸声，但似乎还有另一个微弱的呼吸声。欢妹竟然没有发声，定是事出有因，不便现身。这丫头跑哪儿去了？这丫头真是太不让人省心了。一焕，没事吧？你脸白成这样，是不是特别饿啊？来，姑娘，吃吧。啊，谢谢。明明已经饿得不行了，还尽量注意吃相，不肯狼吞虎咽。看来应该是出身名门的大家闺秀啊。不好意思，我已经2天没有吃东西了。谢谢女侠仗义相救，谢谢女侠。别，太客气了。姑娘，我看你也不像这个村里的人，你为何一个人啊？你从哪儿来啊？要去哪儿啊？小女子本是山西太原府人士，途经此处，看到一处空的房屋，本打算暂借一宿，谁想到我刚住进去，就有2个官兵闯了进来，说我强占民宅，要抓我去见官。幸得女侠出手相救，小女子感激不尽。嗨，我根本不是什么女侠，我跟你一样，是途经此地的过客。你我相遇也算是缘分，不如互相留个姓名，他日江湖再见的时候也是朋友了。我叫易欢，你呢？是易女侠。易女侠武艺高强，又仗义助人，小女子能够结识易女侠，是小女子的荣幸。嗨，小女子的贱名不足为道，只是我这出门在外，身上的盘缠没有带足。易女侠家住何处啊？小女子平安回家之后，一定备下薄礼，登门致谢。口风倒是挺紧的，不肯说自己的姓名，反倒盘问起我来了。谢就不必了。我看咱俩年龄相仿，我是顺治12年5月初4生的，不知道该管你叫姐姐还是妹妹啊？小女子出生于顺治11年3月初8，可不就是舒婉欣的生辰？那你比我大，我应该叫你姐姐。姐姐，
你一个人手无缚鸡之力，怎么就跑到这儿来了？也没个伴儿陪你啊。唉，2个月前，家父把我献给一个有权有势的男人，那个男人要在很多姑娘当中挑选妾室，我是备选之一。没想到，我还没有到那个男人家，就阴差阳错被人劫走了。直到近日，我才侥幸逃出来。这个有权有势的男人，指的应该就是龙小弟了。还有此等事情啊？那你逃出来以后，为什么不去报官啊？你现在难道要去找那个有钱有势的男人啊？不是这样的。我未曾去报官，是因为那些劫走我的人固然可恶，但是我不恨他们，反而心存感激。为什么呀？家父把我献给那个有权有势的男人做妾，并非出于他的本意，实在是那个男人太有权势，家父不敢违逆。因此，我在心里早已发了誓，若被那男人选中为妾，那我便以死明志。其实那个男人有权有势，也是个不错的归宿啊。你宁死不从，莫非？我看你戴的这块玉应该是鸳鸯玉吧？你戴的这块是雄的，那雌的那块，莫非姐姐已经有心上人了？啊，那我明白了，怪不得你从劫匪那儿逃了以后不去报官，你现在是想去找你心上人啊？实不相瞒，我自幼丧母，和爹爹相依为命。我是真的想在我出走之前，悄悄回一趟家，去看看家父最后一面。他说去看家父最后一面，然后就私奔。那如果他发现他爹快死了，那他肯定就忍不住露面了，这不就麻烦了吗？这院里有人！嘘，一群窝囊废，这事儿还得麻烦我。行了行了，想不到这姓杨的居然能听出我们的呼吸声，那我肯定应付不了，不如叫救命吧。不行啊，要是这样就惊动了龙小弟和索额图，那就更糟了。姐姐，我们躲到那边去吧。走。好。快。怎么了？这边，快走，跟上。这边，在那边，追！站住！这一关到底跑哪儿去了？站住！姐姐，站住！姐姐，没事吧？别动，别动！你们干什么呀？不干什么，来呀，拿下带走。是。等会儿，你不是？哎，老杨，哎，啊，这丫头不是跟那几个富商在一起的吗？啊，怎么了？我总觉得那几个富商没那么简单。找另外一个，这个不说，免得节外生枝啊。也行，啊，兄弟们，把这个带走。是。快走！不行，姐姐，后面，姐姐，快走！你想？快点！姐姐，姐姐，别喊了，现在没人能救得了你。那边有好多人声，去看看。好，老实点儿，走。小妮子，没看出来还是个练家子。之前是不是把我的兵给打了？你脾气还真是烈呀！不过爷就喜欢骑烈马。之前你不是说要来挖我的眼珠子吗？现在看来，只能是爷挖你的肉了。
老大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没事。你们别乱来，我可是朝廷命官。主子，他敢轻薄一欢，死有余辜。你见杀了他已经便宜他了。这还是我平生第一次亲自动手杀人。杀害朝廷命官可是大罪，这样一来，很容易暴露身份。杀了就杀了，想办法善后。这3更半夜的，你到处跑什么呀？喊你你也不应，你知不知道我们很担心你啊？我是晚上没吃饱饭，本来想看看村里有没有什么鸡，填饱一下肚子，结果找了一圈没有，就遇上这个坏蛋了。饿死鬼投胎啊！天天就想着吃，除了吃你还能知道什么呀？我还知道饿。你看看你这个妹妹，脑子里装的都是什么东西？陈妹从小生活艰苦，所以一有机会就惦记那张嘴，让主子见笑了。我知道，你们曾经都吃了不少苦，但现在跟了我，会保你们一世荣华富贵，再不受半点苦头。谢主子恩典。主子，光让我们2个不受苦也不行啊，你要让全天下的老百姓都不再受苦才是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我知道，我的老大虽然贪吃，但不贪心，更不自私，心里边天天装着天下百姓，真是我的良师益友啊！主子，主子，这怎么回事？不必慌张，先找个地方把他埋了吧。这，来人呐，把他拖下去。这，快！就算是易欢对康熙假戏真做，简青也不会骗我的。大哥，我在被多尔衮送进宫中当太监之前，一直在他府上为奴，也曾跟他府上的一个丫鬟倾心相爱，所以，我深知男欢女爱的滋味。在这宫中30年来，后宫中所有的嫔妃，谁对皇上是真心，谁是假意，任他如何伪装，都逃不过我的眼睛。易欢可能是在逃避，在抗拒，可他却越陷越深。如果你再不把他2人撤出紫禁城的话，将来真的出了什么大事，你后悔就来不及了。我们虽然拿到了通辖，也铲除了内奸，但现在吴三桂跟清廷开战在即，我是不会把他们撤走的。弟弟，你这么催着我把他们撤走，是怕被连累吧？你，要不然你也不会骗我，甚至不惜抹黑易欢的名节。怎么？难道我说错了吗？你真的舍得这么多年来攒下的金山银山？你真的舍得这份荣华富贵吗？好，你说的对，我就是怕被连累，所以你尽快把他们撤出紫禁城，要不然我就去皇上那儿告发你们，这样至少能保住我自己。站住！怎么？你要杀人灭口吗？李定国，当年你能够狠下心来，一箭射杀为你生育了3个儿女的发妻，今天你一样能够狠下心来，杀死我这个40年来没有见过面的弟弟。
来吧，动手吧。今天我死在你手里，总比好过日后被你们连累受那凌迟之刑的好。我早点去阴间跟爹娘相会，而你又可再次收获大义灭亲的美名。不，我是不会杀我的弟弟的。我只是想提醒李总管一句：你如今身中大补丸的毒，而鳌拜已经疯了。如今只有我们才可以给你提供大补丸的解药。什么？你居然用大补丸的解药来要挟我？德福，哥哥这么做也是迫不得已。弟弟，不要叫我弟弟，住口！我没你这个哥哥。在你眼里，我是清廷的奴才；而在我眼里，你又何尝不是朱明王朝的走狗？事到如今，我已经预感到，我将来会不得好死，而你必将也不得善终。咱们就走着瞧。石树姑娘，皇上昨天晚上收到2封加急的奏折，连夜召集文武大臣商议，直至凌晨方散。皇上累坏了，就在龙椅上睡着了。皇上近日睡眠轻，千万不要去打扰他。什么急奏啊，值得皇上熬更守夜？好像有一封奏折是跟吴三桂有关，皇上看后龙颜大怒，把奏折全给撕了。还有一封奏折是跟江淮水患有关，皇上一直眉头紧锁，至今尚未舒展。我知道了。焕儿，你身份特殊，你是我大明，你是我李定国的女儿，更是未来大明的太子妃。你若真的犯下不可饶恕的错误，那爹只有先杀了你，然后再自杀以谢天下。龙小弟，是我。老大，是你啊？怎么天都亮了？你还说呢，都不知道爱惜自己的龙体，赶紧回寝宫好好睡一觉吧。老大，还有这么多奏折没有看呢，这怎么睡得着呢？你来的正好，帮着磨磨吧。龙小弟啊，刚才你似乎受到了惊吓。在老百姓眼里啊，你是高高在上的皇上，威武尊贵。没想到你也有害怕的时候。朕刚刚做了一个梦，梦到鳌拜要行刺朕，朕抓住了一把匕首，没料到匕首却被他反夺了去。一醒来，才发现是你把朕的笔给拿走了。龙小弟，你8岁登基，如今才亲政，在过往的岁月里，你一定受到了很多惊吓和委屈吧？一定过得很不容易。不容易。不管是老百姓，还是达官贵人，或是天子，都各有各的不容易。只不过朕的不容易啊，不能轻易告诉别人。朕的内心哪怕是再脆弱、再痛苦，都必须得藏起来，
必须以最光鲜亮丽、威武的一面出现在文武百官面前。现在没事儿了，那个鳌拜已经被你捐尽了，再也不可能威胁你了。你以后再也不用担惊受怕了。是啊，鳌拜是除掉了，可是还不知道有多少危险的事情潜伏在朕的身边，所以朕的这根紧绷的弦呢，还是不能松弛下来。是舒姑娘，李公公，什么事儿啊？怎么了？哎，你还是想办法，赶紧撤离紫禁城吧，不要留在皇上身边了。叔父，你是说，索额图跟皇上可能发现什么了？哎，你要是等皇上跟索额图发现了什么，那就全完了。铜匣不是找着了吗？内奸也清除了，那你还留在这个紫禁城干什么呀？我是想离开紫禁城，可是我爹不让。哎，你爹呀，是想让你留在皇宫里去打探消息，他是说什么也不相信。你已经对皇上动了真心，可是叔父我把这一切瞧得明明白白。哎，要是继续留在这紫禁城啊，你不但会连累叔父我，就连你跟建清的小命儿，早晚也得给搭上。叔父，奕欢，叔父是不想离开这紫禁城了，因为我是个太监，没法再过正常人的生活。就算我有再多的钱，也会被人嘲笑，被人羞辱。可是你不一样啊！你看，你从小就生活在乡野，自由自在，你年轻又美貌，而且还有建清那个文武双全的未婚夫婿。你何必贪恋皇上的一时恩宠，而留在这个吃人不吐骨头的地方啊？哎，叔父都是为了你好。龙小弟，老大我久居深宫，早已没有了出入宫时的乐趣，反而如鸟入囚笼，不得自在。所以老大去也，勿追勿弃勿恼，各自珍重。皇上，会不会是李奕欢他们兄妹二人听到了什么风声，现在逃走了？皇上，李太医来请平安脉了。宣，这他们兄妹二人要是想逃走的话，肯定是共同进退。岂会奕欢自己一个人逃走？在没有确凿的证据之前，不要妄下定论。这，微臣参见皇上。李爱卿，你知道奕欢去哪儿了吗？奕欢，他今天不是当值吗？那他应该在永乐斋，或者是去了永和宫找丽妃娘娘。他出宫了。看来他这一次出宫，连你都没有说。看看吧，这是奕欢留给朕的信。欢梅，想不到你居然会不辞而别。李爱卿，你知道奕欢大概会去哪儿吗？臣妹自幼性情顽劣，
常常离家出走，臣也不知道他会去哪里。这样，你多带一些人手，凡是他有可能去的地方，你都找一找。微臣遵旨。微臣告退。奇怪，这奕欢为什么会连他哥哥都不说，就一个人出宫？皇上，也许是世淑姑娘的未婚夫有消息了。带的什么？就一个包裹。去，查查那2个人。哎，你站住！龙小弟，主哥哥，对不起，我不想再夹在你们中间左右为难了，我也不想光复大明，我要去过自己的逍遥日子。你说什么？奕欢出走了？是，他没有告诉我，也没有告诉义父和诸位师长，只留给康熙一封信，说是厌倦了宫里的生活，想要出去逍遥自在。这不应该啊！小师妹虽然平时任性，但她在大事上从来不糊涂。她怎么可能突然放弃任务，不跟我们说一声就走了呢？也许他还是放不下对康熙的感情，又自知无法向我交代。他不想夹在我们2个人之间，左右为难。以他那不管不顾的个性啊，就干脆一走了之了。大师兄，你不必难过。我看小师妹未必是对康熙还放不下，也许是她看康熙对你们2个起了疑心，所以故意闹这么一出戏，试试康熙。倾城，你不必安慰我。奕欢虽然有些小聪明，但他秉性纯良，绝对不会算计他人，尤其是他真心对待之人。其实这次从滇都回来，我就已经觉得不对劲了。想当年，我曾百般求他为我做一个荷包，他都懒懒的不肯答应。可一看到他给康熙绣的那个荷包，虽然针法拙劣，却显然极为用心，我就什么都明白了。哎，李太医，等一等。建清，你不要再找奕欢了，他已经离开紫禁城，他的离开对我们大家来说都是好事。是你劝奕欢离开的？是啊，建清，你要是真的爱奕欢，就不要让他再回来了。你最好也永远不要再回来了。你们在外面早点成亲，多生几个小孩，这样他慢慢的就把心思从皇上身边收回来了。否则的话，你们的光复大业未必能成功，而你也永远会失去奕欢了。皇上出宫了。皇上一看到李奕欢的信，就跟丢了魂似的，居然命妾身的叔叔带着几个侍卫随他出宫去追寻李奕欢了。真是不成体统啊！奕欢，走吧，走得远远的，再也不要回来了。2位里边请。这菜不错，放这吧。客官这边请。来，小二，
有没有环境好点的雅间儿？啊，这边。来，来一杯。烤鸭来了。兄台，拼个桌。不行不行不行，那边不是有地儿吗？你去别的地方吧。二位，您的烤鸭。老大，是你啊？不是我，不是我。二位慢用。你这个黄庭坚的真谛还是我送给你的呢。不过老大确实讲信用，没有把我给你的扇子拿去当了卖钱。哎，老大！哎呀，主子，不能跳啊，太高了。主子，这怎么办啊？追呀，追！好。传家，哎，送我过河，我给你2两银子。好嘞，来，慢点儿。哎，主子，慢点！哎，船家，我们要上船！哎，主子，注意脚下！哎，主子，哎，停下，把船划回来，我们要过河。好啊！哎，不许回去！这摆渡哪有不接客的道理啊？我给你5两银子，这船我包了，走。5两啊！我也有，对，我们有银子。谢兄台，我就送您1个人，我不管他们了。走，我给你10两，10两，10两。不，兄台，那可是10两啊，都够我买一艘好船的了。我给你20两，30两，对，给你30两，40两，我50两，50两，60两，60两，100两，100两都够我娶媳妇买地，生2孩子都够了。老大，怎么不还价了？我不出价了，因为比钱这世上没有人比你更多，我肯定输定了。谢谢兄台啊！主子，他跟你玩狠的。你不是喜欢钱吗？那我现在就送你去阴曹地府，每年多给你烧些纸钱，怎么样啊？主子，他跟咱来土匪这一套，咱有钱，他没用啊。我1两都不要，我就送你1个人。我只收你60两银子，我只收60两。我呸！60两银子，狮子大开口啊！我身上的钱刚刚都给你了，现在没钱了，赶紧给我滚！不是，老大，你回来！老大，你回来，咱们有话好好说。龙小弟啊，你不是龙吗？有本事飞过来找我啊！不是，不客气，就当我刚刚又免费教了你一堂江湖经验啊！走了，龙小弟。你笑什么呀？找船去！哎呦，皇上啊，这儿就这么一条船，没船了。你怎么这么没用啊？主子，东边客栈找遍了，没有。主子，西边也找过了，没有。南边也没有，北边没有。行了，你们都下去吧，再接着找啊。是，用点心啊。主子，会不会世叔姑娘她根本就没在这镇上休息，连夜就赶路了？不可能，她你还不了解吗？绝对不会亏待自己的。这倒是啊。不过主子，她是不是因为没有钱，所以就不敢住在这些酒楼、客栈什么的？那倒是有可能。左图，这行走江湖有什么钱生钱的办法没有？在江湖行走，这钱生钱有4个办法：1偷2抢，3做工，剩下的就是赌博。行了，我知道他在哪儿了。我要大鸭脚，快点啊！老大，你的赌运早就不好了。买地离手吧！
买多的得多。老大，今天你啊是出不了印。买定离手，快！你怎么会找到这儿啊？你忘了，上次在山西的时候，你带我来过这种地方，我说过，我有经验。那我今天就让你大开眼界一下。买定离手啊！呀，小，干嘛呀？来呀！爹，你不能再赌了，这钱是给娘买药的。干什么你？爹，孩子给我，走开吧你！爹，我求你了，你快回去吧，娘还等着我们呢。滚！爹，赶紧拿钱走回去吧，我们。爹，滚！哎，滚！兄弟，赌钱输赢不要紧，你还是拿着这个钱救人一命，赶紧去给你娘子买药吧。我赌不赌钱干你屁事儿！爹，我们回去吧，爹。滚！来，哎，买定离手，买定离手。豹子！老大，我就说吧，你的运气不好啊。我就说我刚才赌的时候，我眼皮子一直在跳。原来是你这个眉星来了。我说老大，这赌桌上的赢才是最重要的，你哪能怪这怪那呀？你要是有本事啊，就赢一把给我看。还有没有老虎不买的？发威，你当我是病猫呢？定离手了啊！快！小，赌大了吧，别一直小。你老大还是我老大？你是老大。小，来，大家都下了啊！我告诉你，要不你就在这规规矩矩的闭上你的嘴，要不你赶紧给我滚，别在这给我丢人现眼。老三，还压不压？哎呀，等，呀，压你的钱呢？不是你没钱玩什么呀？没钱赶紧走啊！没钱回来。没钱就走人，快走！没钱就赶紧走，别人同位置，回去。快走吧！回去吧，爹。我拿我闺女莲香押50两，行不行？啊！你居然拿你的亲生女儿做赌注，你这个做爹的也太狠心了吧！你又算什么东西？还管我？你不好，大贼，你不好赌，你来赌场。让主子再玩会儿。我算是明白了，这是个扫把星。大爷，我没空陪你玩，别挡爷的道。贾老板，50两。这里没人把你当皇上，你看，不光我把你当贼星，还有别人把你当贼星。现在把我当贼星，如果一会儿就有人把我当救星。愿赌服输，来。好，既然如此，大还是小？小。哎，买定离手了。啊，丢人现眼，压什么闺女？老子通杀！行了，这骰子一定有问题。我怎么没看出来？我是火眼金睛，你一凡胎肉眼，当然看不出来。快，我们走！站住！哎，站住！贾老板，咱们可都不是外人。贾老板，你放了我，放了我闺女。一个月，我肯定把钱还你，翻倍。何三儿，愿赌服输，这可是你自己说的。你的女儿留下来，什么时候你有钱了，再来赎你的女儿。把她拖出去！贾老板，我求你了，贾老板，就饶了我这一回吧。我这是开赌场的，不是开善堂的。滚！贾老板，且慢！贾老板，有何指教啊，这位公子？贾有才，你每次都摇出豹子，这个是怎么训练出来的？赌场赌的是手气，手气好的时候，一连开几手豹子是有的；手气不好的时候，连续输了10几20手，也是很正常的。风水轮流转，输赢无定数，对不对啊？没错，对。好，说的有道理。那你敢不敢跟我赌一把？我这开赌场的，还不敢跟人赌吗？好啊，就这么定了。假如你赢了，我给你100两；如果你输了，你给我50两。还有这个小妹妹，她是另外的50两，怎么样？这可不公平啊！这有什么不公平的？不都是100两吗？
他现在是我的人，身价自然也就水涨船高了。他现在值100两。刚才不讲，现在就100两。你也太会坐地起价了吧！莲香姑娘明明是以50两银子输给你的。我们做生意的，自然是要赚钱。你赌还是不赌？我赌。好。走，莲香，别动，打住点。我的赌注在这儿了，你的呢？怎么着？怕我没钱啊？有钱你就拿出来。有钱拿出来呀！拿出来呀！拿出来呀！借我点钱呗。没钱！借钱可以，不过我有条件。什么条件啊？赌完这一局就跟我回去。龙小弟，你这是落井下石啊！那我也是跟老大学。好，如此可效益，我答应你，给我钱。快点儿！哦。这是我的赌注。100两，100两，这么多。哎，等一下，我要先检查一下骰子。哼，检查就检查，我这儿从来不弄虚作假。还不错，没有问题。天灵灵，地灵灵，老天祝我这次一定要赢，一定要赢！啊，这管用吗？这个？对啊。我压大，你压大，那我只能压小喽。小，我也压，买定离手。等一下，在你打开之前呢，我要先求一求神仙。这能赢吗？这可以。老天啊，老天，请保佑我这次一定要赢，请保佑我这次一定要赢。好了，你开吧。不许看。哼，大！哇！他赢了！莲香，老实起来，起来！莲香，走。你们放开！莲香，这100两你先拿着，回去给你娘看病。谢谢。还有你，让我再看见你赌博的话，小心我宰了你，知道吗？多谢这位爷，谢谢。莲香多谢这位爷，赶紧走吧。谢谢。走。谢谢。你呀，别来了。老大，你这一出英雄救美唱的，这莲香看你的眼神都不一样。这回知道了吧？老大我比你有魅力多了。那是，我们老大的魅力是最大的，小弟我都快被你迷死了。老大，咱们回去吧。慢！哼！哎呦，这大三，竟然敢用水银闪不良幻术，被他们给发现了，我们只能来硬的了。春秋两岸，时光催尽方可谈。一生的愿，将心留于人世间，手握乾坤，仙风女子在云端，花开之间，留蝴蝶掌心清泉，天与地开在眉间，弹千
万事怀念，心中细流，回远方清绝，回首一生路漫漫，天与地开在眉间，弹千秋，万事怀念，书几许情愁，望月凭栏，星辰如梦，心缱绻。心缱绻。老大，你这一出英雄救美唱的，这莲香看你的眼神都不一样。这回知道了吧？老大我比你有魅力多了。那是，我们老大的魅力是最大的，小弟我都快被你迷死了。老大，咱们回去吧。慢！哼！哎呦，这大赛，竟然敢用水银闪不良幻术，被他们给发现了，我们只能来硬的了。哎呦，陆老千！骰子是他给我的，你们找他。喂，老大，慢着！卢小弟，我走了，失陪了。哎呀！哎呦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吧？哎呦，我就说嘛，小将花子敢偷我钱是吧？接过去。大哥，大哥，我求求你了，你就饶了我吧！我这兄弟们都饿得慌，才万般无奈做出这种勾当。大哥，我错了还不行吗？大哥哥，你就饶了我吧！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大爷，您心情好了。小五，你怎么了？小五。我们都是流落在京城附近的灾民，已经好多日子没有吃过一顿饱饭。对呀，是啊，快饿死了，我也没吃饭，我准备吃粮食了，就是饿死了。行吧，你们跟我走吧。大哥，你这还要送我去见官？啊，见官啊！我呀，请你们吃面去，走，走，走了，走，吃面去了。慢点，慢点，还有呢，慢点吃啊，不着急啊。大哥哥，你真好。哎，可惜我身上没什么钱了，不然的话，我请你们去对面这家酒楼吃饭了。哎，对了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哦，我姓武，家里排行老六，叫我小武吧。小六也行。小武，我姓易，你以后叫我易大哥就行啊。小武代表兄弟们，多谢易大哥。哎，大家都别客气，从此以后啊，咱们就是兄弟了。快坐，快坐。您慢走，您慢走。好吃。哎，这位小爷在这儿摆阔呢，请这些叫花子们吃面。你是谁啊？跟你有什么关系吗？哎呀，大哥哥，这个老板姓钱，叫富贵，他呀平时最喜欢摆阔气，怎么样？以戏弄穷人为乐。最近啊，城里来了好些灾民，他就做了肉包子施舍，是吗？但是得跪下磕头叫他声爹，叫我一声他才能给一个。前几日他还想戏弄我们，被我们给骂回去了。没想到这不在这儿贺年大哥哥请我们吃面，他心里啊自然看着不舒服。哎呀，这一碗面能顶几个时辰？上我家酒楼，天天有热包子施舍。小五，你知道规矩，叫你们兄弟
跪下给我磕个头，叫我声爹啊！钱副官，我们这些叫花子，膝下也是有黄金的，我们宁可沿街乞讨，也不可能跟你下跪。哎呦呵，叫我们这么多人给你做儿子，你也不怕折了寿？哎，说得好，说得好啊！贫贱不能移，威武不能屈，我就喜欢你这样的。哎哥，我和你也是一见如故，以后啊，要是有用得着我的地方，今晚来找我。当然了，咱们以后就是兄弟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平时啊最看不起那种有几个臭钱就觉得自己了不起的奸商。你说谁奸商？哎，谁听着耳朵刺耳，谁就是奸商啊！我说你了吗？听着刺耳吗？那你就是奸商呗！哎，大家看啊，他这是不打自招了。你从哪个犄角旮旯里钻出来的？奸商！敢到太岁头上动土！你看他那样。老大，老大，老大，终于找到你了。你这个小弟大人怎么又找来了？你在这请全城的叫花子吃面，一下就传开了，我听到就过来。你来也没用，你又不是叫花子，我不会请你。哎，你怎么这么没良心啊？你惹了祸，我帮你摆平了，你现在过河就拆桥，面都不请我吃一碗。没钱啊，没钱怎么请你啊？那我请你吃面总行了吧？行，不过你得到对面的酒楼请我。没问题。当然你不光请我，你得把我这些兄弟都带上。没问题，这么点人还能吃穷。兄弟们，他请咱们吃饭了，走了，走。哎呦呵，还真在爷面前摆起阔来了。你以为这城里就你有钱啊？我告诉你啊，把你酒店里好吃好喝的都给我拿出来，让我的兄弟们吃饱喝足，知道吗？好酒好菜倒是有，本酒楼的规矩可不跟外边的小面馆一样，先看一下口袋里的银子够不够，别吃完饭不够付钱的。嘿，我说你眼睛是不是瞎了？我小弟这身打扮像是那种吃了饭不给钱的人吗？这可不好说，我们这酒楼开了那么多年，见的人也多了，这装模作样过来骗吃骗喝的可不是没有。田老板，你看够不够？哎呀，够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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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小二，来上菜。好嘞，好嘞。陈老板，听说你长期施舍肉包子给穷人，但是有一个条件，就是要让他们跪下来喊你一声爹。我是生意人，又不是这些穷人的爹娘，我每天给他们包子吃，救他们的性命，难道不是他们的再生爹娘？龙小弟，这种人别跟他讲道理，直接比谁钱多最有效。老大说的对，钱老板，那我就跟你比一比谁的钱多。要是你的钱没我多，不管你以后行不行善，若是要行善，就不能提任何条件，也不能以欺负穷人为乐。我不止这一家酒楼，这城里所有的酒楼还有珠宝行都是我们钱家的产业。罗图，钱老板，你说京城的珠宝店都是你们家开的，那这帽子上的珠子，你可认得吗？啊，南海夜明珠，只有紫禁城里才有。哼，难不成你们是宫里的？钱老板，你还跟我比钱多吗？小人不敢。钱老板，一个人可以有钱有势，却不能无良无德，更不能无法无天。对，就算你有万贯的家财，也可能在一夕之间化为乌有。是，我说的话你听明白了吗？听明白了。小人日后日日行善，再不敢欺负穷人了。好，替我老大好好照顾这帮兄弟们，下去吧。是。
谢谢你啊，罗小弟，没想到一出来竟遇上这些恼人之事。那现在摆完阔了，等会儿请你的兄弟们吃完饭，可以跟我回去了吧？不行，我还想再玩几天。小五，来，银票给你，记住大哥跟你说的话，让兄弟们拿这些钱做些生意，自食其力，别在街上流浪了。多谢易大哥，小五一定不会辜负易大哥的期望的。我相信你。老大，你现在还想去哪儿？能不能带上我？我想再学习一点江湖经验。江湖经验啊，行啊，那我现在就教你一些真正的江湖经验。小五，走，让开，走开，走开，他。龙小弟，谢谢你的宴请啊。下面呢，让你见识一下我兄弟的莲花阵。走远点，走了，速度。对不住了，兄弟，刚才啊，易大哥悄悄捎话给我说，一定要让我帮他逃走，免掉你们追他回家，让他去陪伴一个全天下他最讨厌的朋友。对不住了，兄台。退后，让开。主子，咱们还是回府吧。啊，在这儿画的。我看。糖画。这是糖画啊。谢谢啊。主子，咱们就这样远远地跟着他，这也不是个办法啊。随他吧，在宫里憋了那么久，好不容易出宫一趟，不玩个尽兴啊，他是不会回去的。字画，卖字画喽！山水人物，挑一张你喜欢的。老板，这个我买了。这个像我，这个像龙小弟。不对，龙小弟的眼睛没这么小。再给你捏大点，捏大点就像龙小弟了。真的假的？我有这么丑吗？你是人是鬼啊你？你怎么老阴魂不散的跟着我呀？你是人我就是人，你是鬼我就是鬼。你忘了，咱们俩结拜的时候可是说好了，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，但求同年同月同日死。猪哥哥，你怎么来了？哎！诸位客官，今天可是青楼大会，请进，请进。全城最美貌的女人都在呢，有眼吧？是的，哎，真的，小哥，进去玩玩吧。今天全城最美貌的女人都来了。啊，不去不去，你不进去多可惜呀！来不都来了，不用，看到好玩的，我包你满意。不满意，你啐我这老脸。来吧。哎呀，来吧！哎呀，进去吧！走。
客官，客官，我跟你说呀，我们万花楼的姑娘那是我跟你说，待会儿你一定要好好的听话，别总是一副哭丧，知道吗？莲香嘛，客官你，莲香，恩公救我！怎么回事？恩公，我爹把你给的钱又输光了，然后100两帮我卖到了杏花楼。喂，怎么，你们认识啊？能不能把他放了？你说什么？放了他？你是不是开玩笑啊？他是我花了100两银子买回来的，代表我们杏花楼来万花楼选花魁的。我要放了他，谁来代表我们杏花楼扬名赚钱呢？那你要多少钱才能把他放了？